我现在在塔什库尔干，在塔什库尔干县，在帕米尔高原啊。今天刚把客人安排到宾馆安排完。我们团上有一个姐姐病了，感冒了。咱们知道在高原上这感冒是不敢拖延的，所以我赶紧把她送到咱们的塔什库尔干县人民医院。现在赶紧去急诊，急诊。好的，咱们这个现在过去，刚才给这姐姐量了一下38度5，有些发烧，所以现在转到这个发热门诊。走，我们赶快。好，38度5。感冒了吗？感冒了，嗓子疼是吧？嗓子疼，说可看扁桃体起来了，还可以。这里40分钟就能出来结果啊，真的很快啊。把口罩去掉。口罩去掉。和上一样好，检验一下。它是甲流吗？是吧？甲流，人家说测的甲流不是甲亢，甲流。咱就测一测是甲流是吧？对，好吧。刚抽完血，在这等40分钟是吧？没有，半个小时就可以。40分钟吗？他说40分钟能出来。10分钟应该可以吧，小常哥。现在咱们这么厉害，10分钟就能出来了啊！结果出来看一下。等结果出来再说。虚紧性还是这个感冒是病毒性，开药还是？第一次药量加倍，特别你这病重啊，重病得需猛药医。咱们今天吃上多喝点热水，好好睡一觉啊，回去过一会儿就睡觉。把那个制氧机打开，房间里制氧机打开氧气不要停，明天就精神抖擞。明天早上一起来就。老这边去了吗？没有，我们今天下午才过来的。明天去盘龙古道盘龙古道那4000多，那个有反应的。对。所以今天就把它弄好。红旗老虎得到4700。4000多。4700。最高就是那边。就是，但我们不去那，我们去那个4200了。那个哎，王导，这个姐姐烧了多少度啊？38度5。38度5啊。38度5。打滴流啊。咱们听大夫的。咱们听大夫的，咱们要治该治的要治，但是他们不会给我们无效治疗的。所以为啥刚才咱们必须要到县医院来？烧了吃，退烧，烧退下去就不吃了。对，然后这2个是抗病毒口服液，10毫升1日2次，然后1斤胶囊，2类1日3次。好。对吧？你往后面走就不知道。那止咳的药有没有？止咳。再开个止咳的，咳嗽咳了几天了没好。好，谢谢。行，没事啊。旅游快乐。好的。咱们这当地这边，咱们塔吉克族的咱大夫，你看多热情。来，能不能和你合个影呢？可以。好，能不能让我看看你？行不行？可以这样吗？好，咱们咱们来到这个帕米尔高原，咱们光看到塔吉克美女了，没看到咱们真正的帅帅的大夫，帅帅的医生。谢谢，帅哥医生。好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多喝点热水，睡一觉睡一觉就好了。好。好，走，咱出门打。好，来，你坐这，你坐后面，你坐后面。哎呀，好，你坐后面来。好，来，咱们上车走了。好。好，这样子。好，姐姐。谢谢啊。好，开水，回去就把药吃掉啊，多喝点开水。好的，今天终于把这事情安排完了啊，所以到这个高原之上遇到感冒一定要快速处理啊，要不然发展的很严重啊。好的，明天早上起来盘龙古道走起。